有文化的人都热烈鼓掌欢迎我。什么文化？你这谁又气着你了？老胡太太，咋的了？挠我。用啥呀？用啥？我在这个南区里边写字呢吗？啊。他往外送客人。啊。他说再来啊。啊。再来。低头一看我写的字，当时就急眼了。不是你写啥了？我写的滚。你烦他，你也别往地下写呀。对呀。我烦他什么呀？我想写滚滚长江东逝水。哎呀，我的天！刚开个头他就急眼了。哎呀，爸呀，要了爸，那个什么，你下次就别在外边乱写了。对，你就上咱家搁地下写吧。对，在家写没人看呢，他也没人挠你啊。写字不就是给外人欣赏的吗？关键你说那字儿见不得人呢。什么玩意儿？啊？怎么叫什么叫见不得人？不是，你说你挺好啊，中国字儿你都写的都我都不认识了。你没文化的人能认识吗？呀呀！哎，不对啊，这包我一挎上，我怎么感觉我性别有点变异了？不是那个，你整个大的能装点方便面、矿泉水什么的，给你买的。那你给谁买的？我是给一位风韵犹存的妇女买的。我告诉你啊，岁数不小了，不管办啥事儿的时候，想点这个，知道吗？什么意思？啥意思？你不就是想把他送给我老伴吗？你想哪去了？哎呀妈！你这大伙说的，他老伴算风韵犹存呐，那个样的风韵。这么我老伴不风韵犹存，也算是虎背熊腰，那就对了。什么就对了？他老，那他叔不高兴，爷也不高兴了。我也不知道怎么回事啊。我的，这真生气了，爸，你劝劝他。我还你劝劝他，劝劝他。老王，一边带去。小老王，一边带去，摸摸毛气不着。你等等等等，你这你这么大岁数像小孩似的。我跟你说，老王，咱们俩这是一辈子了，啥关系？对，咱俩那是从小光着屁股长大，你光着，我穿着裤衩。不是，你说咱俩这么多年吧？说句实在话，你别看天天打打闹闹，还挺有意思。啊！猜猜我是谁？王小倩，你再跟我没大没小的，我踹死你！爸，这个我王叔啊。小孩，你别插嘴。他不插嘴，我也知道是你。一股海蛎子味儿，腥的好的。爸，我会骄傲的。小美玲。啊？你干啥呀？啊，你闲着没事了？你没事你洗什么衣服啊？啊，干什么玩意儿？那衣服待在脸盆里边待着挺舒服的，你洗它干什么？人家招你惹你了，你聊着它干啥？你平时你也不干活啊？啊，你从来你没干过活。我跟你说，小美玲，你要是懒就一直懒下去，你向你二姐学，对不对？踏踏实实懒一辈子，一直懒到走。你说你懒了20多年，你突然不懒了，你这一下谁受得了？张哥啊，现在洗衣服算犯错误啊？洗衣服不算错误，这是晾衣服的事儿。以后谁洗衣服也不准晾啊，偷着呀。啥呀？我问你，你们把衣服晾哪儿了？嗯，嗯，什么玩意儿啊？是不是晾在窗户外边搭了个简易晾衣架？啊、嗯，谁让你们这么干的？我不是一再跟你们说吗，咱们小区物业有规定，不能在窗户外边搭那个晾衣架晾东西，万一咔嚓掉下来把人砸着咋整？大姐夫啊，看好了行不行？咱家这是一楼。一楼也不行啊，一楼砸着花花草草也不好嘛。再说了，二楼要跟一楼学呢，三楼跟二楼学，一直学到15楼，那多危险呢。还有这楼建的多漂亮啊！这往外边搭这个搭那个乱七八糟，打打一看，他以为贴上马赛克了呢。要这么说，这个错误挺严重啊！太严重了，我得批评他们。不是，你能不能把批评他俩这活让给我？为啥呀？他俩刚才训我半天了，你让我报报仇。可以。
哼，杨美玲，你过来。呀，说你的。没事，你乱晾什么衣？你说，你洗的衣服有他的没？有。你站起来。你看着没？一说那俩眼睛就翻了翻了，你双眼皮啊、哦？还有你，一说就撅个大嘴，你地包天啊、哦？这活挺过瘾的。说，你们洗那个衣服还有谁的？你的。爸，归队吧。你往里点，给我串个地方。爸呀，别我一说您，您就巴拉巴拉眨巴眼，怎么的？双眼皮儿啊？别我还没说呢，您就撅嘴，怎么的？地包天啊？不是啊，歇会儿就好了。什么是我歇会儿？我不是身体累，啊、我是心累呀、啊。这个。我之所以跟他分开往这儿赶，就是想让您俩帮我参谋参谋，帮我出出主意啊！你们说我跟那个女人还值不值得处了？啊？哎，这咋还处不处呢？咋的？闹别扭了？对呀。哎呀，你们不知道，这个女人吧，确实不错啊，对我也挺好啊，就那心眼儿啊，那小的跟针鼻似的，爱吃醋啊！哎呀，爸爸。你说到这儿，我必须义正言辞地纠正你一下。就你刚才说的这些毛病，我不都有吗？再说了，这也不算什么毛病啊。人家阿姨为什么这样对你？说明人家在乎你，在乎你心眼才会小，心眼小才会自私，知道不？你像我和顺风一样，顺风你过来。哎，怎么的？我问你，啊，我是不是特别的爱你？那没谁了。你是不是觉得特别幸福？哎呀，这个幸福，你啊，爸，你看，范美玲，嗯，你不如直接抽他俩嘴巴，你这么拧他，我跟他肉皮都疼。是前世崩的家吗？母老虎来了，你别这么说吧，来了。你好，你好，母阿姨好。我不姓母，我姓吴。吴阿姨好，你好。吴阿姨，你来就来呗，哎、还带些东西。你看这头一次来串门，能不拿点东西吗？你就是老钱的儿子吧？啊，我叫钱顺风，阿姨。你爸呀，常在我面前提起你，是吧？说你长得像他，看这个头，看这颜值，真像。阿姨，你真有眼光。哎呀，这是儿媳妇儿吧？啊，是我。哎呦，这儿媳妇更漂亮，端庄大气。哎呀，这大眼生生的，将来生孩子肯定像你。阿姨，我爱你。阿姨，请坐。好好好，坐坐坐坐。哎呀，你爸这出这么随你？怎么呢？巴西鸭呗，那阿姨多好啊，还这那的，这是，哎呀，还想找啥样呢？哎，孩子，你爸呢？我爸，哎，刚才还在这儿呢，这儿呢。哎呀，老钱呐，你瞅你这么大岁数，还藏啥猫糊啊？快好好歇歇，你瞅你还猫那儿了，干啥呀？来，快坐下歇歇吧啊。哎呀，老钱呐，那个我知道你颈椎不好，你说这大冷的天儿啊，你可千万注意保暖了啊！你看我还给你买了一个围脖，快来戴上来。别，戴它干啥呀？我儿子咱家暖气好极了，戴上那热，不戴。爸，我看着他贼吃，我没看着贼挨打了。那明星，我跟你说，那得历尽艰辛才能成。那的，你明星。但这孩子他不明白呀，咱教育教育他，是不？你帮我出出主意，咱怎么帮帮这孩子？你找我就找对了，咱俩好好教育教育他，叫他看看当明星得多难。你有什么办法吗？你这样，我有套路。我这个套路，我保证叫他放弃当明星的这个想法，还好好干活，安心工作就行。对，那个。小美丽儿，哎，你是不是到这个加多宝这去实习了？对呀、啊，回来不是说叫我帮你创意一个广告吗？是啊，王叔，你想出来了。
用上了。啊啊，咋的？赶紧上去。哎呀妈，像个事人呢。哎，于小冉来了。哎呀呀，哎呀呀呀呀呀呀！哎呀妈，你扎死我了你！哎呀呀呀！哎呀哎呀，像啊像，像，太像了！像谁呀？像人。那不像人，我还像马猴子呀！我说你像一个演电影的人，就是那个破马上的那小地主。闹的，怎么了？他能有我这气质吗？哎，我想求你点事儿，我呀。那我没工夫，我现在就不够说明了。啊，那行，完了，这明星他当不了，我找王小倩。王小倩也愿意当明星，对不对？他不愿意。王叔，他确实。你要说到当明星这事儿，我可以考虑考虑。想干呢？你说吧，需要我做什么？你知道加多宝吗？知道啊，全国销量最高的凉茶领导者吗？一喝喝两罐，一罐招财，一罐金宝吗？哎，行了呀！我跟你说，这智商天生就是当明星的。哎，我跟你说，加多宝哈，现在正在有奖征集广告，向全社会。哎呀，要是入选了，这个演广告这个人啊，人家加多宝就给请去啊。下一步啊，人家加多宝要拍个100集的电视连续剧，叫这个人去当主角，当男一号啊！对，多少集？怎么你这里边看看黄的多少集？100集。一百集啊！啊！你干嘛？勾动去了？火了！哎呦我天！哎呀，你干什么？你怎么了？这孩子，你以后来吧，啊，你拍吧，靠才华了。我说你，我是不是就天生我就不是？